是否我对你总是显得不在乎？是否我眼神总有继续淡漠？如果冷漠不在乎，是分离的理由。我该含笑让你走，还是含泪回首？你给我的爱，仿佛总是太多。你给我的情，仿佛也是太过。如果过多的感情是沉重的负荷，让我不能拒绝，又难以接受。也许你觉得轻轻吻我，才能献出今生以后，所以你说我忽冷忽热，难以捉摸。两情若已是天长地久，你我何必朝朝暮暮？问你是不是真心真意与我同行？